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聊一下中美文化有什么不同。首先呢，咱们说一下人工服务。在美国呢，很多地方的人工特别贵，比如说理发、洗地毯、装修、盖房子、清洁工、洗游泳池、砍树、修电器、按摩，这些服务费相对来说都非常的贵。比如说砍一棵树，如果是很高的那种棕榈树，大家都知道吧，很高，细高的，砍一棵这个树最起码都得$1000。正因为人工贵，所以呢也就造就了个个都是动手能力极强的高手。有的人自己修屋顶、通水管、刷墙壁、打理草坪。因为美国的房子大部分都是木头的，这就让很多的美国老爷们儿在木工、水电工、维修工上面都样样精通了。因为对他们来说呢，自己把自己的房子装修一下也非常的有成就感。所以呢，像 Home Depot 这样的零件连锁超市真的让这些爷们儿百逛不厌。在美国很多服务方面是要给小费的，比如说吃饭、理发、坐出租车，或者让酒店的工作人员帮着拿行李等等，在美国都需要给小费。现在在美国的餐厅用餐后需要支付给服务员15%甚至到35%的小费。当然这也是要看客人的心情，给多给少随自己。很多餐厅的服务生他们的底薪并不高，也就是说小费相当于他们的基本工资了。所以呢，咱们看到很多餐厅的服务生，他们对客人服务的都是尽心尽力的，这样呢，客人会多给一些小费的。如果吃完饭不给小费的话，会给人留下很没有礼貌的印象，偶尔也会发生冲突。在美国步行，迎面碰上陌生人时，大家都会笑着打招呼，不管他内心怎么想，但是呢，都会礼貌地打个招呼，笑一笑。在国内，两个陌生人对视，最后往往以一方转移目光而告终。美国人对工作的年龄并不像中国人那么在意，或者说他们并不太受年龄的限制。在美国，看到70、80岁的老人、老奶奶开车都是很正常的，你会感觉到非常的酷。就比如说美国的空姐、空少都是40、50岁以上的中年人，而不像在国内，空姐、空少都是帅哥美女。在婚恋方面吧，中国人在这方面也很不一样了。比如说都20多岁了还单身的话，父母就非常的着急，女人就会被说成是剩女之类的。30多岁还没生孩子，就会感觉到舆论的压力。每个年龄段该做什么事儿，似乎都是由这个社会帮你规定好了。还有在穿着方面吧，中国人很讲究，常常在家里也是西装革履，衣料也很高级，款式也非常的时髦。所以呢，一些名牌的服装啊、鞋子呀，在中国卖的特别火，价格大部分都是比美国贵了很多。但就实际情况来说吧，中国的服装款式更加的漂亮，而且也是物美价廉。美国呢，虽然各种名牌应有尽有，受大环境的影响，大家穿的都很随意。普通的场合呢，大家也不讲究穿戴，也觉得没有必要用昂贵的价格去赶时髦。衣着通常非常的随便和休闲，面料也不高级。但是呢，如果是参加正式的派对或者是应酬的时候，大家也会穿得非常的讲究，也都会精心的打扮的出场的。在文化方面吧，中国传统观念中的人情味十足，比较重视他人的感受或者在意他人的看法。中国的国情也导致了集体主义比个人主义更有效、更有力、更通畅。很多的时候呢，更讲究牺牲、讲雷锋、讲大义。在美国人的思维中，保护好自己是最为重要的，更多的呢是对个人主义理解。所以在关键的时候，比如说遇到歹徒抢劫或者什么的时候，要先保护好自己，并不是说要提倡奋不顾身。这也是两国之间最大的文化差异。美国人的个性独立，从小就被灌输一切只能自己买单的观念，
所以呢，他们觉得吃饭的时候自己付钱是理所当然的，聚餐完大家分摊账单觉得很正常，这就是 AA 制。因为饮食习惯不同，中国人聚餐的时候一大桌子的菜大家分享，而老美如果聚餐的时候都是自助餐的形式，自己拿一个盘子去夹自己喜欢吃的饭菜，实际上这样吃更加的卫生。中国传统的酒文化中，亲友相聚，小酌几杯，好友相逢，把酒言欢，寄予着美好的期望。然而在现在的商务场景中，酒桌文化往往都变味了，说的是场面话，喝的是勉强酒，没醉就没喝到位，把喝酒多少与人际关系挂钩，劝酒变成了灌酒，礼让变成了强迫。而在美国，喝酒是随意的，没有人会劝酒，也不会有人说你们多吃点多吃点。即使到朋友家做客，朋友也只会说照顾好你自己，让吃饭变得非常的轻松。中国本来就是个讲究人情的国家，人际关系也非常的复杂，而且中国人呢特别讲究熟人好办事儿。但是在美国呢，大家心平气和的按程序办事儿，心里也平衡，安静的排队等号，很少有人插队。平时呢也用不着想着到处去认识人，把生人变成熟人，这样好办事儿。没有太多人与人之间的等级观念，比如说不论年龄大小，大家在一起说话可以平起平坐，人与人之间的交流简单直接，背后没有太多的猜忌揣摩，不需要绞尽脑汁的去建立维护和摆脱各种的关系，就简简单单的轻轻松松的，这样也比较的快乐。中国作为最大的发展中国家，老百姓也勤俭节约，在中国人的观点中，往往都是我有10块钱，我花上8块钱，我还可以存2块钱。所以呢，中国的国民储蓄率一直位于世界前列。美国虽然金融业发达，但是呢，举债数额位居全球第一，而且数字还在上升。美国人的超前消费观念盛行，很多人没有存钱的习惯，超过1/3的人甚至没有储蓄账户，工资发了就去吃喝玩乐，每个月都做月光族，不够呢还会使用信用卡，往往就会形成手里有10块钱，但实际上已经花了15块钱了。这也就造成了很多人为什么一旦失去了工作就会成为负债，这也就是美国有很多无家可归的人的原因之一。今天呢，就跟大家简单的聊这么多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，咱们可以共同探讨中美文化的差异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